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咱们家再穷也不能拿别人的玩具。我没有拿，这是我捡的。捡的也不行。暖阳下我迎芬芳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桥上，你父亲走忧伤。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。你说一个人在逞强，一个人念家乡。风华模样，你落落大方。做了这么久，他们会给你点赞吗？会有的。那也不会关注你。我说桥边姑娘，以后要玩具跟姐姐说，姐姐去给你做。好，你们会支持我姐姐吗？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